狗子，给妈妈拿点纸。我不要拖鞋，这能擦屁股吗？这个，我要纸。听话，拿纸，妈妈给你拿肉，买肉肉吃。把拖鞋叼走了。我要纸，纸，有纸，妈妈给拿肉肉，快点来，去妈取纸去去。你咋的，多坏呢？我要纸，纸，这擦不了屁股。闭嘴，给我拿纸下去。他知道，他就搁那故意的。纸呢？他呀？哎呀，好吧，行，一会儿给你拿肉肉，别老逗着我玩儿，老逗着我干啥？我逗你，你不能老逗我，知道吗？